23日晚播出的韩国某综艺节目中，嘉宾黄致列吐槽中国称空气不好，水也不好。黄致列说道，中国空气很不好，到了长沙机场根本看不到前方，水的味道了也不一样。2016年，黄致列作为首发阵容参加湖南卫视歌唱真人秀《我是歌手》第四季的比赛，经纪人由张宇安担任，最终获得总决赛季军。2016年2月2日参加湖南卫视小年夜春晚，并现场演唱了张学友的《一路上有你》和 Big Bang 的《谎言》二首歌曲。同年参加湖南卫视元宵喜乐会，并现场演唱韩语歌曲《父亲》。